最近因为地流方面带来的雨量暂时降低中部甲南部欠水的危机，为伫咧关庙区农会竹笋加工厂嘛想到这波雨势的关系，伫咧大雨了后收入去厂内竹笋量增加，透过农民所送入的竹笋会分做送去果菜市场，还是透过加工厂加工了后销甲卖场的两种通路。之前没有雨啊，因为正常能够雨后春笋嘛，对不对？现在就是我们台湾之前就是没有下雨。有的农民是他有自己的地下水灌溉，有的就是山坡地，他没办法灌溉的话，就要等雨季来，所以它的产量当然会减少很多。竹笋入去到加工厂内底会经过分级，如果若是要到果菜市场的，就会伫洗清气了后，甲冰角做伙装箱；若是要入去卖场的，就有另外加工的工程。而且入去到加工厂内底的笋啊，拢袂阁接触到自来水。敢若会用蒸汽的方式来处理笋仔，吹过的笋仔会伫口感上更较好食，更更较受到消费者的喜意。台南新闻刘品言林跟采访报道。